好问一点，对不对？大家都听过 YouTube 在短短一年多一点时间，从零开始到16亿美金被 Google 收购，我想这代表什么呢？代表 Web 2.0 的时代已经形成了。所以我今天带来的项目叫做 Web 3.0 啊。这几天来大家都在讲讨论一件事，就广告的事情，大家都很讨厌广告。所以 Web 3.0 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彻底的改变原有广告这个定义，以一个知识性跟娱乐性的内容来引导消费者在现实生活中的消费行为，同时在虚拟世界之中去研究去分析消费者未来可能的行为。所以说它是把虚拟世界跟真实世界连在一起，但是这不是直接的联系啊，但是会有一些可以在心理学的分析上面跟它的对广告的影响，听起来有点悬哈，等一下用一个例子来解释。我们也跟 Google 跟 Yahoo 的人谈过，那他们高阶主管告诉我们，如果在一两年之内我们把这个模式建立的话，他们很愿意高价收购我们，那我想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鼓励，谢谢。请你给我解释一下什么叫 Web 2.0。 Web 2.0 基本上是一个互动的，它的内容是由使用者自己去改的。 1.0 基本上就是单向的，像阿里巴巴网站是以一个公司为主来主导整件事情，不管它的使用者是怎么样多少的互动，可它本身的互动是由这公司来主导。那 YouTube 把我转成 1.0 了是吧？1.5 OK。 所谓的 2.0 的话，不是你讲的那个最大的一个区别在那个地方，主要是说他连 3.0 都没说，他没说啥 3.0， 他就说我自己 3.0 我好，但我什么内容保密不告诉你。我现在可以举一个例子来解释。 OK， 比如说我们举最大的化妆品公司 Max Factor 好了。其实在化妆品公司很早前发现，是最好卖化妆品的方式是教人怎么去化妆，我给你一些娱乐，给你一些知识，很多人可以去看，看过之后70%-80%的人他会潜意识中会去买他看过的产品。所以我们公司很多的部分是你怎么去做这个智慧的连接。假设今天他看到一半他突然把它停掉了，那代表什么意思？就是你要去分析他在看的时候他的行为跟他的后来的影响会有什么样的结果。你讲了很多我还是没听懂，说得太悬了。我想问一下，你觉得你需要多少钱？中国部分我想100多万美金，美国部分我想1000万美金。大概能挣多少钱？20-30倍应该可以吧。你干嘛不自己投呢？我的意思理念是你在哪里的作业一定要跟当地的资本市场结合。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在中国包括节目制作啊，包括这个 website， 其实它有一种新的经济模式已经产生了，它其实上跟其他的网站很不一样，是一个很好的观摩的机会。所以人家还不用花钱就做了好多事，是不是这意思？对，我来自己花费也蛮高的，那机票自己出啊。 OK， 好了，行。好，我问你，这个我是学数学的，按道理我的逻辑思维能力还是比一般人强的，但是你这个经历啊，我到现在没捋清楚。94年，然后到思科工作，然后又一家单位，又一家的都是国际知名公司，但同时呢，93年是台湾大学物理学毕业，对，然后呢，进了98年呢，又拿到了美国斯坦福大学的什么博士，对，然后呢，03年呢，然后在伯克利分校又拿到 MBA， 对。哎呦，这个我解释一下，我现在还没有完全理解。好，我解释一下。那我在 Stanford 4年多一点点，有3年在外面工作，我是全职学生，也是全职的工程师。那我还是比平均6年半提早了2年多拿到博士，潜水从不会潜水到潜水专家，当了2年的同学会会长。我真觉得你同一个时间能干几个事儿？对，我是台湾培养的所谓的支付优异学生。什么叫特殊支付？这个计划大概1年大概10个人。哦，那最低的进去的标准是智商要145。你智商多少？我是那里面第一名。多少？那我不知道多少，因为他不会告诉我们。所以你是念书和你创业和工作这个时间啊，它交织在一起，把我搞糊涂的。我呢，现在也是搞 IT 的。对。所以呢，你看。所以你现在那个说那是个3.0啊，实际上你刚才透过那个什么化妆品那个东西啊，没有任何价值。3.0其实这定义不是我定的，至少前面已经不下有10家了，像我介绍的3.0，但是没有一家定义是一样的。我可能不太赞成这一点，因为第一届的那个 Web 2.0 Expo Conference 在上个礼拜，应该上个礼拜在硅谷开了，几乎都是所有的 Google 的老板啊， Yahoo 的老板，所有的老板，每家都在说，你上中国的网，现在中国号称自己去定3.0的公司啊，不下100家。那不管它3.0或是2.0或是4.0，不重要，重要是说你如何产生一个新的经济模式，能够有它的经济价值，对，比现在 YouTube 来的好。这里说到点上去了，那你说说你的东西吧。我们先讲说 Web 2.0 YouTube 有什么问题啊？我们不说它有什么问题。好，我先讲说，我就说你东西好在哪。
好在它可以反映真正的经济行为，虚拟世界中公司也是一个主体在虚拟世界。现在虚拟世界没有公司啊，阿里巴巴也没有啊，你虚拟世界是只有一些所谓的玩家在那边玩、阿里巴巴怎么没有呢？不，他在虚拟世界上没有，今天虚拟世界没有一家叫做阿里巴巴在服务他的虚拟上面的网民嘛， IBM 也没有， Microsoft 也没有啊。我尽管我是做保健品做传统消费品，同时又做 IT 的，我没听懂、没有关系啊。我想 Google 刚出来 YouTube 刚出来的时候也没人听懂啊。好，我听不懂了，不管了。反正有可能这个我们的智商都比较低，我反正也没听懂啊。这个我想问一下，你刚才讲的第一届什么 Web 2.0 大会在哪儿召开来的？那在 Silicon Valley。 什么时候召开的？就上个礼拜。去年我参加的是全球第一次 Web 2.0 大会，我是中国去的唯一的一个代表。今年的第二届大会刚刚开始，所以今年不是第一届。我还有问题，就是阿里巴巴是 1.0 啊，这个是三个方向。就你问过阿里巴巴没有？我想我还是不要评论好，因为这个我想这个我可能对阿里巴巴不清楚，我知道是 B2B 啊。对客户有用的话，哪怕是 Web 0.1 也无所谓，对吧？对，当然对，没有错，非常赞成。我想除了更多客户价值以外，还有一点是说，如果这个价值大家都可以创造出来，那我也没有用处嘛。最后一个问题，我实在没听清楚你到底想干什么，你再花半分钟时间讲你是怎么赚钱。我们需要投钱人，你干嘛？这个公司刚开始赚钱会从大公司来，因为等于是帮他们做一种洗脑式的广告好了，就是它实际上不是广告，可是可以洗，就是影响消费者行为。洗脑式的广告，但又不是广告，那是什么东西？知识性的内容来做引导，比如说像他卖化妆品的，他不是跟你讲说我这化妆品好，而是只是教你很正常的化妆品的使用方法。OK， 好，就是你的收入还是从广告来？我看你啊，你这种东西就是在没有什么3.0的概念之前啊。我10年前就用了，对，用了不错，没有用全，我赞成。所以这是不是一个这？所以这其实您讲的很好，因为知识网讲的很好，就代表说这个方法是对的嘛。那我再插一个问题，你在这个什么加州什么什么市当警察也带枪吗？不是，那是荣誉警察，荣誉荣誉花头的，对不对？补充一个简单的问题啊，你这个项目的话呢，你又不愿意说的那么清楚，然后我们赢在中国这个，我可以跟您说，可是这边有一个搞网络的，一个搞虚拟世界的，这个很麻烦了。如果只有一个在还好，两个都在，这个很麻烦。对，那就是说你想，很麻烦，是担心我们会抄袭你呢，还是因为很麻烦，是因为我们一看就看出这不是真的东西。抄袭我倒是不怕了，如果真的有破绽，您跟我讲，其实我很感谢，我就不用浪费我的钱，我钱已经投进去来不及了，不过我人可以不用去啊。问什么？我问不出来了。我补充一下，至少比生物科技好问一点，对不对？大家都听过 YouTube 在短短一年多一点时间，从零开始到16亿美金被 Google 收购。我想这代表什么呢？代表 Web 2.0 的时代已经形成了。所以我今天带来的项目叫做 Web 3.0 啊。这几天来大家都在讲讨论一件事，广告的事情，大家都很讨厌广告。所以 Web 3.0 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彻底的改变原有广告这个定义，以一个知识性跟娱乐性的内容来引导消费者在现实生活中的消费行为，同时在虚拟世界之中去研究去分析消费者未来可能的行为。所以说它是把虚拟世界跟真实世界连在一起，但是这不是直接的联系啊，但是会有一些可以在心理学的分析上面跟它的对广告的影响，听起来有点悬哈，等一下用一个例子来解释。我们也跟 Google 跟 Yahoo 的人谈过，那他们高阶主管告诉我们，如果在1-2年之内我们把这个模式建立的话，他们很愿意高价收购我们，那我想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鼓励，谢谢。请你给我解释一下什么叫 Web 2.0。 Web 2.0 基本上是一个互动的，它的内容是由使用者自己去改的。 1.0 基本上就是单向的，像阿里巴巴网站是以一个公司为主来主导整件事情，不管它的使用者是怎么样多少的互动，可它本身的互动是由这公司来主导。那 YouTube 你把我转成 1.0 了是吧？1.plus OK。 所谓的 2.0 的话，不是你讲的那个最大的一个区别在那个地方，主要是说他连3.0都没，他没说啥是3.0。
他就说我是用3.0，我好，但我什么内容保密不告诉你。我现在可以举一个例子来解释。OK， 比如说我们举最大的化妆品公司 Max Factor 好了。其实化妆品公司很早前发现是最好卖化妆品的方式是教人怎么去化妆。我给你一些娱乐，给你一些知识，很多人可以去看。看过之后，70%-80%的人他会潜意识中会去买他看过的产品。所以我们公司很多的部分是你怎么去做这个智慧的连接。假设今天他看到一半，他突然把它停掉了，那代表什么意思？就是你要去分析他在看的时候他的行为跟他的后来的影响会有什么样的结果。你讲了很多，我还是没听懂。说的太玄了。我想问一下，你觉得你需要多少钱？中国部分我想100多万美金，美国部分我想1000万美金。大概能挣多少钱？20-30倍应该可以吧。你干嘛不自己投呢？我的意思理念是你在哪里的作业一定要跟当地的资本市场结合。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已经在中国包括节目制作啊，包括这个 website， 其实它有一种新的经济模式已经产生了，它实际上跟其他的网站很不一样，是一个很好的观摩的机会。所以人家还不用花钱，这做了好多事，是不是意思？对，我来自己花费也蛮高的，机票自己出啊。 OK， 好了，行。哦，我问你，这个我是学数学的，按道理我的逻辑思维能力还是比一般人强的，但是你这个经历啊，我到现在没捋清楚。94年，然后到思科工作，然后就又一家单位，又一家的，都是国际知名公司。但同时呢，93年是台湾大学物理学毕业，对。然后呢，就到98年呢，又拿到了美国斯坦福大学的什么博士，对。然后呢，03年呢，然后在伯克利分校又拿到 MBA， 对。哎呦，这个，我解释一下，我现在还没完全理解。我解释一下，那我在 Stanford 4年多一点点，有3年在外面工作，我是全职学生，也是全职的工程师。那我还是比平均6.5年提早了2年多拿到博士，潜水从不会潜水到潜水专家，当了2年的同学会会长。我问你，你同一个时间能干几个事儿？对，我是台湾培养的所谓的支付优异学生。什么叫特殊支付？这个计划大概1年大概10个人。哦，那最低的进去的标准是智商要145。你智商多少？我是那里面第一名。多少？那我不知道多少，因为他不会告诉我们。主要你是念书和你创业和工作这个时间，它交织在一起，把我搞糊涂的。我呢，现在也是搞 IT 的。对。所以呢，你看，所以你现在那个说那是个3.0啊，实际上你刚才透过那个什么化妆品那个东西啊，没有任何价值。3.0其实这定义不是我定的，至少前面已经不下有10家了，像我介绍的3.0，但是没有一家定义是一样的。我可能不太赞成这一点，因为第一届的那个 Web 2.0 Expo Conference 在上个礼拜，应该上个礼拜在硅谷开了，几乎都是所有的 Google 的老板啊， Yahoo 的老板，所有的老板每家都在说，你上中国的网，现在中国号称自己去定3.0的公司啊，不下100家。那不管它3.0或是2.0或是4.0，不重要，重要是说你如何产生一个新的经济模式，能够有它的经济价值，对，比现在 YouTube 来的好。这个说到点上去了，那你说说你的东西吧。我们先讲说 Web 2.0 YouTube 有什么问题啊？我们不说它有什么问题。好，我先讲说，我就说你东西好在哪？好在它可以反映真正的经济行为。虚拟世界中，公司也是一个主体在虚拟世界。现在虚拟世界没有公司啊，阿里巴巴也没有啊。你虚拟世界是只有一些所谓的玩家在那边玩。阿里巴巴怎么没有呢？不，他在虚拟世界上没有。今天虚拟世界没有一家叫做阿里巴巴在服务他的虚拟上面的网民嘛。IBM 也没有 ，Microsoft 也没有啊。我尽管我是做保健品、做传统消费品，同时又做 IT 的，我没听懂。没有关系啊。我想 Google 刚出来 ，YouTube 刚出来的时候也没人听懂啊。好，我听不懂了，不管了。反正有可能，这个我们的智商都比较低，我反正也没听懂啊。这个我想问一下，你刚才讲的第一届什么 Web 2.0 大会在哪儿召开来的？那在 Silicon Valley。什么时候召开的？就上个礼拜。去年我参加的是全球第一次 Web 2.0 大会，我是中国区的唯一的一个代表。今年的第二届大会刚刚开始，所以今年不是第一届。我还有问题，就是阿里巴巴是1.0啊，这个是什么东西？就你用过阿里巴巴没有？我想我还是不要评论好，因为这个我想。这个我可能对阿里巴巴不清楚，我知道是 B2B 啊。对客户有用的话，哪怕是 Web -0.1 也无所谓，对吧？对，当然对，没有错，非常赞成。我想除了更多顾客价值以外，还有一点是说，如果这个价值大家都可以创造出来，那我也没有用处嘛。最后一个问题，我实在没听清楚你到底想干什么。你再花半分钟时间讲你是怎么赚钱。我们需要投钱，你干嘛？这个公司刚开始赚钱会从大公司来，因为
等于是帮他们做一种洗脑式的广告好了，就是它实际上不是广告，可是可以洗，就是影响消费者行为。洗脑式的广告，对，又不是广告，那是什么东西？知识性的内容来做引导，比如说想他卖化妆品，他不是跟你讲说我这化妆品好，而是只是教你很正常的化妆品的使用方法。OK， 好，就是你的收入还是从广告来？对，我插你啊，你这种东西就是在没有什么3.0的概念之前啊。我这个我10年前就用了，对，用不到，没有，我赞成，所以这是不是一个。